11月11日，王宝强律师张启怀接受媒体采访，指出10月18号王宝强去法院并非一审开庭，而是双方互换证据，并透露在11月2号双方又交换了一次证据，指出马蓉方没有提供什么有实质性的证据。据张律师介绍，11月2日王宝强方又向法院提供了大量关于感情和孩子抚养方面的证据，并透露马蓉方面未有实质性证据。至于一审开庭时间，张律师表示法庭仍在取证期，需要另等通知。